大家好，我是关佩文，我在布拉格的高堡旁边的那条河，那个教堂就是高堡，高堡旁边有一个桥，桥下面是一条河，河这面全是天鹅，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多只天鹅在这儿，这么多只。而且这边还有鸽子，你看这个鸽子好像也串种了一样，它这个身上有一半是白的，而且它看到人好像也不是很害怕，不像这个布拉格的猫一看到我就跑。这边这个鹅真是牛逼，鹅太多了，鹅太多了，我要再近距离给大家拍一下，这感觉真是太嗨了，我靠！你能看到这么多只鹅吗？这么多只。我靠！你看这鹅，我离它这么近，哇塞！你看着，这还有鸭子，太棒了！这鹅在搁这洗毛呢，看着吗？哇塞！这边还有，你看着，看这边，哇塞！我要跟他们照一张，太棒了。